老师，你的新曲什么时候出呀？金老师可不可以请你也上一次我们的节目呀？是啊。找到了。谁呀？不知道。我们什么人啊？怎么回事？别瞎猜。干嘛？录节目的事，跟我经纪人谈就行了。真的吗？需要能帮忙签名啊吗？ 你觉得我就想要个签名？我也是、啊，嗯嗯、我不知道能给不给。现在很久的。吴言，你一会儿要不要找易新老师签名啊？如果要的话，你可不可以也帮我要一下？ 谢谢老师，签个名吧。这什么意思啊？小姑娘挺紧张的，拿个便利贴就来了，你要不就给签一下吧。我的手受伤了。不好意思啊，下一次吧。不行 那吴言，我就先走了。我去找下聂曦看怎么还不开始。 哎，吴嫣，我正好想问你，哎、你真的要去吃食堂吗？嗯。那、啊、那多没营养、啊，要不我们一起去吃个饭，完事儿还可以一起看个电影。嗯呃，那、呃、那家西餐厅真的很好吃吗？其实我也没去过，不过网上的评价还不错。啊啊是牛肉可以随便吃对吧？牛肉？哦、啊，当然了。 吃牛排的地方可不就吃牛肉的吗？啊哈，可是吃完饭看电影的话太晚，我我回家不太方便。哎嗨，这你别担心，我开车送你回家。啊、哦，真的吗？嗯、哎呀那你可真的是有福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我那个朋友他真的。桑无烟。 回家，办不到。易静老师，咱们有话好好说。也不知道吴烟刚从哪里做的不妥，要不我代他向你道歉。开始。 你给我这个干嘛呀？我又不想要。不是你说了，贴了带名字的标签的就是私人物品。我什么时候？那你好歹也写个自己的名字吧，你这写个艺人的名字，搞得我跟你粉丝要你签名似的。知道我的名字写的点字有多长？你脑我们放不下。 孙远晴，你，你好可爱哦。闭嘴！你居然叫我闭嘴！你居然对你辛辛苦苦追回来的人说闭嘴！孙远晴，你是不是有点搞不清楚状况？啊？ 感觉到了吗？你的名字是这么写的哦。别闹！我就闹。啊，没事吧？